小米出来了。没出来。你是不是小区停在小区的时候，那个它爬进去了？有可能。啊，你当时也没有。出来。他有点怕呀。那肯定怕死啊！这么一路开过来。他下去，从那里边抓不到啊。他下去嘛。好。拍点嘛。他是人在哪里？你不要哎，你们拦去摇。他是刚才那个下了高速路口，然后那个交警同志你们拦下来之后，然后听到声音我们才下来把小猫救出来的。哦，这样子的是吧？啊，那这只小猫也是坐了30多公里的车了。对。啊，谢谢交警。还好。要感谢你们。啊，他挽救了小猫的生命。更多新闻下载北京时间 app， 每一条新闻都发生在北京时间。